最近店里接待维修底盘异响的特斯拉特别多，今天又迎来一台港版的 Model X， 车主是通过 Facebook 找到我们的。这台车虽然只跑了7万多公里，但在打方向时前底盘却发出了恼人的咯吱咯吱异响。不少车友可能会疑惑，里程数不算高，底盘怎么会出问题呢？这里就要跟大家详细说说了。核心原因在于特斯拉车身自重非常大，动辄几吨的重量全靠底盘那几根关键的摆臂支撑着，日积月累下来，部件老化是在所难免的。像这台2016款的 Model X， 车龄摆在那里，即使行驶里程不多，底盘橡胶衬套也难逃岁月的侵蚀。一旦胶套出现开裂、硬化，异响自然随之而来。不过解决这类底盘异响，正是我们技术团队的强项，经验丰富，手到擒来。经过几个小时的专注施工，师傅们将整套前底盘相关易损件更换完毕，烦人的异响立刻消失无踪，底盘恢复紧致如初。其实客观讲，特斯拉日常维护成本相对可控，以10万公里为周期来看，主要也就是更换刹车油、电机油、易老化的摆臂件，再加上每年定期清洗散热网、更换空调滤芯这些基础保养，整体花费并不高。尤其对比香港高昂的修车费用，如果您选择来珠海找我们，同样的专业维修品质，价格可能只需香港的1/3，省下来的这笔钱用来给爱人买个大牌包包，岂不是更香吗？欢迎随时联系我们，一哥在珠海等你。港澳特斯拉维修找一哥。